亦不怕受磨练。那给你吧。人生中苦痛快乐也体验，愉快被爱在身边转又转，风中想雪雾里想花快乐满。那大包肉的包肉包给你吧。在欣赏身边美丽每一天。呀，那我也赶紧回家下雷吧。哎，你钱还没给我呢。老板娘，我妈让我来买包醋。哎，这谁掉了五毛钱啊？啊，我看看。哎，不是我的呀。那这样吧，老板娘，咱们俩一人两毛五。那不行，这个钱是在我店里面捡到的，你应该给我四毛。啥？那还是我先捡到的呢。那算了，我先丢地下，我不捡了。哎，你不捡我捡，这样一毛都不分给你啊。哎，那行吧，老板娘，那我就分一毛，给我拿个一毛钱的零食。这还差不多，那给你个斑马肉是吧。锁胡桃五毛两包，一元三包。老板娘，你先给我拿五毛钱的啊，给两包，再找你五毛。老板娘，再给我拿五毛钱的啊，你自己拿吧。嗯，这次我要挑个大的，拿一个这个，再拿一个这个吧。过去的一切不会重要，失落的时候，就像我一样相信你自己。嗯，还是要一块，老板娘，再给我拿五毛钱的。啊，还是自己拿，再找你五毛，拿这两包吧。走，老板娘。啊，咦，怎么总是五毛五毛的买啊？一块一块的买不更划算吗？这个傻二妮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哎，我赢了，我先回。二妮，你都玩了一天了，是不是该我了？都累死我了。哼，不玩拉倒，我去找老板娘玩。二妮，那是我的车子。老板娘。哇，这么多新品啊！停停，别动，我等一下还要点书呢。给，啊，那老板娘，你在干嘛呀？你今天怎么不着急点货呢？哇，老板娘，你这个小卖部也太可爱了吧！这是什么呀？我也要记账，我找到你的账单。哎，星期三买了五包霸王丝，欠下两块五。你看，你这个星期都欠了我多少了？赶紧回家拿钱。哎，老板娘，这地下怎么有一包无花果啊？二妮，这无花果是不是被你故意丢地下的？没有啊，老板娘。那这样吧，老板娘，我都帮你找出来一包无花果，那欠的钱是不是不用还了？我先走了，老板娘。哎，不行。哎，不对啊，这无花果到底是自己跑地下的，还是二妮故意丢的？哎，二妮，二妮，来帮我开下门，我被锁家里了。那我也不能白给你开，这样吧，二蛋，你就给我五毛钱，咱俩买零食吃，我就帮你开。哎，行了行了，那给。二蛋，这是我的钱。老板娘，快点给我拿个名单。二蛋，赶紧把那五毛钱还给我。这本来就是我的钱。哇，我找了很久的金杯同学终于找到了。这不能做，你这五毛得分给我一半。我就不分给你，这本来就是我的。行了行了，你们别吵了，这五毛到底是谁的你没看到了吗？老板娘，我昨天在这买的螃蟹棒棒糖两个腿都没有了，你给我换一个。啊，我看看。哎呀，这怎么腿又少了？螃蟹棒棒糖没有了，你看换个其他的吧。其他的，那你给我换一个辣条棒棒糖吧。行吧，我再给你做一个。风中闪烁无泪闪发快乐回溯，不用计较，快欣赏身边美丽每一天，还愿确信美景两神在脚边。
也好，喜也好，每天找到新发现，让这天挑战闭眼蜗牛时，只要猜对就可以免费做。那妈妈娘，我来试一下。倒不是你叫天，这个是北京烤鸭，不对，这个是霸王丝。哎呀，那不行，我再来一把。咱们做一表。哎，这个我知道，这个肯定是南京板鸭。还不对，你看一下，这个是牛仔骨啊！我记得是南京板鸭。那你还要不要玩？不玩的话，一次两毛，一共四毛啊！那我就剩五毛了，再玩的话，这剩一毛也不够了呀！哎呦，行吧行吧，五毛拿过来，我再让你玩一把。那行，老板娘。这个是糖豆肉，还是不对，那个是斑马肉啊！哎呦，根本猜不到，这又亏了五毛。嘿，今天又赚了五毛。哎，二姨，你有钱买车了，你没钱还我账啊？哎呦，你看，这是我得奖状奖励的。啥？我看看。哎呀，迟到第一名还奖励一个自行车啊！对呀，老师为了不让我迟到，特意奖励我一辆自行车。这玩意儿，你看我今天进了那么多货，借用你的自行车用一下，等一下再给你送来。那不行，老板娘，我不能白借给你啊，你得拿你的零食换我的自行车用啊。哎呦，行吧行吧，你看你想吃啥，自己挑吧。哎呀，这没我想吃的，我还是去小卖部看一下吧。哎，这怎么又把车子骑走了？哎，老板娘过生日呢，哎，这个蛋糕真好看，能不能让我尝一口啊？不行，这车子都不让我用。这样吧，老板娘，你先让我尝一口，好吃的话我立马回家拿钱把欠的账都还给你。那行。几口啦？哎呀，老板娘，我没忍住，这个蛋糕真好吃，香甜可口。要不把剩下的都给我吧？哼，想得美！不行，拉倒，走了。哎，不对，你不是回家拿钱还我账吗？这样吧，老板娘，这个自行车我不要了，就算你的了，这不就行了？哎，总共欠了我10.08毛，把自行车给我了。